明星的被迫撒娇能有多硬核？蓝蜻蜓在直播时被李佳琦要求撒娇，他直接来个猛男撒娇。拜托拜托了，这不是撒娇，你不要给我蒙混过关哈！求你，求你！好了好了，算你过了，算你过了。吴磊也来了个铁血男孩式撒娇。给我买，给我买！范丞丞更是展现了二头肌式撒娇。你看我刚练的。好可爱呀、而黄子韬向鹿晗展现他的撒娇功力，却遭到鹿晗的嫌弃。小心，你没关系吧，鹿哥？你还好吗？你好温柔，哥哥。周深在节目里模仿选手撒娇时，全场都沸腾了。词是啥？词是啥？甜甜蜜。小声点，我羞耻。作为大家的声乐导师，有的时候我们也要变化一下自己的共鸣腔。甜甜蜜蜜小白粥，尝我一口，喵喵喵！我在干什么？而王一博给粉丝展现直男式撒娇。Yo, honey, 起床吃饭饭喽 ！Come on, man！ 王俊凯向何老师撒娇却是这样的。哥，我想要那个靴，我都没法回头看你。小凯，何老师的名字有这么烫嘴吗？窦伦对岳云鹏撒娇那是手到擒来，不仅上手还上嘴。哥，哥，你不要再亲我，一亲我就上热搜，你知道吗？看着真是羡慕呀，而陈赫撒起娇来直呼顶不住啊，顶不住。亚比哈。